雨终于停了，鸡栏里面的水也退了。看看这些鸡，全部变成落汤鸡了。现在就剩这4只了，整个鸡栏湿漉漉的。今天早上上来一看，哇塞，泡满了水。这些鸡也是一脸懵逼的。之前有很多朋友问我说，楼顶养鸡，下大雨了怎么办？之前都没遇到过这种情况。我以为说看好天气预报就可以了，有大雨大不了我就把它扫走，拿来烧掉就可以了，鸡关在笼子里面。结果来了个措手不及，今天天还没亮就开始下了一场大雨。这是东莞差不多5个月以来第一次下的这场大雨。现在这些水都被我放掉了。这是我早上把它这些扫走了，搞得一身都湿了。广东这个天气也是，昨天都还穿短袖，今天就冷的，穿了2个外套都还觉得冷。水就都从这里下水口下去了。本身有一个过滤网，然后我又加了一个这个蚊帐布过滤一下，预防它堵塞啊。这边外面的水全部都流出来了，流光了。哎呀，这回我也就放心了。我看看这里还有没有鸡蛋，昨天都还捡了几个鸡蛋呢。还好没有，不然的话也要淋湿了。这鸡要不要去给它吹干一下哦？真怕它这样会不会感冒。这2只鸡也是淋湿成这样了，还有心情在这里抢鸡窝。天放晴了，真好。现在动手把鸡栏打扫一下先才行。但愿这几天不要再下雨了。这些都是草，先倒在这里晒干一下，再用火烧掉它。我发现一个问题，就是我把这里打扫干净了之后，这个鸡要在这里拉那个鸡屎，搞得这里很脏。现在我得先把它们关到那个笼子里面去，先把它赶进去。已经抓进去2只了，还有2只。
吧。哟，竟然生了一个鸡蛋哦！这个家伙竟然生了一个蛋，生了一个鸡蛋，要把它也关在笼子里面去。全都关到这个笼子里面去了，别说了，4只，还好只剩4只。好了，现在要把这些全部都打扫掉，就这样，拜拜。